今天呢，我要做一个洋葱奶酪、辣椒的酸面包，所以今天我用了这里面有500克高筋面粉，就是面包面粉。这个面粉呢是加拿大产的，是最好的这高筋面粉，应该有13%左右的蛋白质含量。那么这个地方呢，我用的是老面种，就是酸味的啊。这是我做的老面种，这个老面种呢，我每个星期都用全麦面粉呢喂养它一次，放了以后呢，再用水和全麦面粉和成这个牙膏糊状，然后当然里面还有老面种了啊，老面种，然后盖上盖子以后呢，放到冰箱里面呢，它可以就是自己慢慢的在这儿生长一个星期，那么一个星期呢的时候呢，我就要把它，即便是不做面包的话呢，也要把这个大部分的都拿出来，然后再重新给它面喂养它和水，面和水再喂养它，所以这个老面种我就一直放在冰箱里面。那么今天这里呢是500克的高筋面粉，这里是150克的老面种，酸味的老面种，还放了1茶勺的盐，那么这里呢，我这个酵母我用的是不是高效的酵母，就是普通的干酵母。那么我先呢要用温水把它们激活，所以我这里放了100毫升的温水，3茶勺的酵母和1茶勺的糖，让它在这静止了10多分钟以后，你看到很多的气泡出来，就说明呢这个酵母呢它已经活了，所以我现在要把它们放在面里面来和面。所以西式的这个主食面包呢，一般都是咸味的，所以呢，有盐、面包、水、酵母，基本上就是这样了。那么今天我们做的就是说，带一点酸味的主食面包，所以为什么我们是加的是老面种啊？所以但是呢，我们不需要像咱们中国蒸馒头，如果要是用老面的话，还要用那个碱。因为我们不想吃酸馒头，但是呢，我比较喜欢吃这个酸味的面包，所以我就是常常是在冰箱里面去留着这个酸面包的种子，就老面。要是觉得这个面有点干呢，每次可以加一点点的水，一次加大1茶勺左右吧，一点，然后给它和到里面。这揉面呢，一定要把它揉得比较匀了，像现在这样的就是干干的，这还是不行的，一般起码要揉10分钟左右吧。我刚才可能说错了，这里的酵母的水是150毫升，刚才然后那个老面那种的也有大概有150毫升，加盐呢，如果你要是用高效的酵母的话呢，加盐的时候一定不要把盐跟酵母放在一起，你最好是因为高效的酵母呢是不需要用水温水把它们给激活的啊，所以呢你可以直接放到面里面，但是呢放的时候不要把盐和酵母放到一起，要把它们分别放在面的两边，然后分别跟面呢和匀了以后再加水。如果要是不用老面这液体的老面的话呢，应该做面包应该差不多是500克的面粉的话呢，应该是
300毫升左右的水吧，300毫升左右的水。因为今天的这个老面的这个液体呢，虽然它是大概150毫升啊，因为它们里面还有面，所以呢相对来讲呢，我就不能再只加150毫升水，所以刚才大概又多加了水，大概又多加了20毫升左右。这揉面为什么要把它给揉成就特光滑特匀的这面团呢？就是高筋面里的筋呢，这个它在发酵的时候需要这个比较好的这个给它延展，在一个支撑这个气泡，这样的话呢，在烘焙的时候呢，它才能比较好的这个筋把它这个面包这个酵母产生的气泡呢给它保持住，这面包的形状就是不会缩回去或塌下去。我只是用这个密闭的空间，让这个把这个热水烧开，一锅热水放底下关上，我设置50分钟吧。洋葱事先在冰箱冷藏盒里，就是冰镇过以后切的时候就不会辣眼睛了。用的小火把洋葱给炒软，炒出香味。我切两个辣椒的，切4-5个这小辣椒。你要不能吃辣，就不用切特别辣的辣椒。有那种，这个辣椒就是放在里面，颜色也好看，有红的。冰箱里就剩了一小节香肠了，就都给它切里吧。要是多的话，也可以用大概50克左右的香肠，因为这个是西班牙的这个香肠呢，里面它放了一种红椒粉，所以在加热以后呢，也会给一种就是红的颜色，不但有一些香味，颜色也好看。哦，第一次发酵发好了以后，我们把这个晾凉了的洋葱给揉进面团里去。这回用了1.5个小时，这个面啊发好了。现在我要把刚才炒好的洋葱，还有这100克左右的奶酪都均匀的揉在里面。这奶酪就是在英国最普通的叫cheddar cheese， 中国可能翻译成车达奶酪吧。我现在要把它们都揉匀了，放在一起，然后再二次发酵起来。沾上面粉，把那刚才那个封口放在底下。再放到暖和的地方，温暖的地方发酵45分钟左右吧。哎呀，毛腿处理。烤箱提前预热190度，预热大概十分钟。包子需要烤面包时来点蒸汽。在烤箱里190度烤了30分钟之后，拿出来要放到这样的架子上晾凉，大概起码要需要大概半小时左右。这个时候刚出炉的面包，其实它内部还在进行着就加热的一个过程，所以不要吃或者是切开。